流感或支原体感染后反复咳嗽怎么办呢？今天分享一个小方子。最近看了很多得流感支原体后咳嗽反反复复，甚至有的人都咳了个把月了不见好的，来检查肺部 CT 没发现肺炎，血常规也正常，也没有发烧。今天中医科的同事教了我一个调理咳嗽的小妙招，现在分享给大家。可以用半个白萝卜、一个雪梨，把它切成块，都不要去皮，再加上2片生姜、3颗红枣、10克枸杞，加点水一起煮个30分钟左右，喝的时候再放点黄冰糖。你们学会了吗？